好嘞，那现在已经晚上8:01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了。首先，大家周末好，欢迎大家在就是年前的前一天还来参加我们的公开课。然后今天我很荣幸的为大家邀请到了姚贵阳博士。姚博士2016年博士毕业于东南大学，2017到18年获得德国洪堡基金会的资助，与 Hotei Hizizmu 教授合作开展天然双环态全合成研究，然后19年到21年在柏林工业大学 Peter Hildebrandt 课题组从事生物电子转移过程和抗体偶联药物相关的研究，然后2022年1月刚刚全职加入粤港澳大湾区精准医学研究院，并担任青年研究员，组建偶联药物实验室，并且以第一作者的身份在国际知名杂志发表20多篇论文，获得了很多国内外发明专利。然后今天姚博士给我们带来的公开课是偶联药物，这两个环态的合成以及在偶联药物中的应用。那下面我就把时间交给姚博士，有请。好，首先非常感谢，鉴于这邀请，非常荣幸能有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我在过去4、5年内做的一些工作，主要呢集中在两类天然的环态分子的化学合成，以及它们在抗体偶联药物或者是不再偶联药物当中的一些应用吧。从博士期间呢，我就主要工作都集中在一些多肽类分子的合成，像这里面展示的一些分子都是我们过去。自己全合成出来的，然后进行化学关系研究啊等等，它们呢基本上都是可以用来治疗癌症啊或者是一些炎症等等吧。那言归正传呢，我们首先就进入今天的主题吧。多肽类分子呢，从天然产物中分离呢，一直是药物研发的一个热点嘛。天然环态类的分子呢，基本上或者说天然多肽类分子呢。基本上有两种途径可以获得，第一种呢就是像我们这边展示的，就是核糖体合成多肽类分子，也是近些年非常热门的一个 topic。在这里大家展示的一个分子呢是羊毛球抗生素，乳链菌肽，它现在就是说经常会用在酸奶啊或者是一些火腿肠啊等等，用来作为一种食品的防腐剂来使用的。另外一类呢，可能就是一些非核糖体起到的肽类分子，然后它们也顾名思义，就是说这类分子肯定是不需要经过核糖体的。它的主要合成方式呢是将非核糖体多肽合成酶将氨基酸和其他小分子进行催化，得到一些具有生物活性的分子。比如这里面给大家展示的就是一类许多非常具有生物活性的，而且临床上应用的分子，像万古霉素、万青霉素等等，它们就是抗生素分子、抗生素类分子。然后黄毛菌素呢是一个。高度氮甲基化的这个环态分子，临床上是用来治疗器官移植之后出现的一些免疫排斥，而且基于这个分子还做了一些，比如说抗丙肝病毒吧的治疗。然后核糖体合成多肽呢，我们实验室主要集中在研究这类分子上，这里面有非常多非常有意思的一些分子，比如说这个loss peptide 套索肽分子，包括羊毛球抗生素。还有一些杂环类分子，我自己的课题呢，主要集中在这个amanitin 和那个 phenylalanine 两类分子上，它俩下面就详细介绍一下这两类分子吧。在这两类分子之前，大家肯定看过这个很多动画，包括卡通人物，这里面的出现的经常出现的这种蘑菇呢，基本上都是有毒的。像超级马里奥他们吃了蘑菇之后会变大，其实并不是因为它真的变大了，而是它出现了幻觉啊。然后我国呢是，就是说，尤其是云南或者是湖南那边呢，湖南那边经常会有吃这个野蘑菇的这种习惯，每年大概中毒事件是非常多的。这里面给大家展示的是2021年出现的这些病例，然后其中呢，这黑色部分呢是每年会吃毒蘑菇而死去的一些case。我们主要的工作呢就集中在这一类能够致死的这些毒蘑菇中。像这里面给大家展示的这类蘑菇，看起来是非常好看，而且看起来是能够吃的一类蘑菇，但是它却是剧毒。研究这类分子呢，在欧洲历史上是非常的长久的。像比如说这个微蓝家族，他们主要比如说这个海因里希微蓝，他是第一个研究这类毒蘑菇的，
里面成分的，还有它的作用机制的。然后这是它的理序，理论，它也是因为研究这类分子的，获得了这个诺贝尔这个生物医学奖嘛，好像是。然后这是它的海里西奥蔚蓝的儿子西奥多蔚蓝，他是在他父亲去世之后呢，也继续的去研究这个毒蘑菇里面的成分。这个蘑菇毒性有多强？就是说它只需要练一个毫克每公斤就可以杀死一个成年人。然后一个蘑菇嘛，它一个成熟的蘑菇的话，一颗就可以足够杀死一个人了，而毒性是非常强的。然后在欧洲历史上，有许多的这些国王非常喜欢吃这种蘑菇，可能味道非常鲜美。像伏尔泰，法国的这种伏尔泰，他也说过，就是说这一款美味的这个蘑菇菜啊，甚至可以说是改变了整个欧洲的历史。它们里面主要有三种成分，这类蘑菇里面，像这个阿玛托克星，它是一个大家族，里面包括阿尔法、贝塔、伽马，甚至还有一些其他类型的阿玛托克星类分子。它的靶点呢是这个 RNA 聚合酶二，它可以选择一个抑制 RNA。真核细胞的 RNA 聚合酶二，但对于比如说细菌里面的 RNA 聚合酶，包括线粒体里面的 RNA 聚合酶，它是没有抑制作用的。刚才讲到它的半熟致死量只需要零一毫克每公斤，然后它的毒理学研究呢，是它是可以被这个有基因粒子肝脏细胞表面的有基因粒子转运态转运到肝脏细胞，然后进入细胞之后呢，结合这个 RNA 聚合酶阻断了这个 mRNA 的合成，然后就把这个细胞给杀死了。Phenotoxin 呢，它是另外一类家族，它包括有酚类丁啊等等，它的靶点跟 amanitin 完全不同，它是结合这个MACE 蛋白的，它的半熟致死量呢也非常的小，大概是 0.3 到 0.7 毫克每公斤，但是它们俩毒性的发作机制是完全不同的。 amanitin 呢，它的毒性呢是通过口服就可以产生毒性，但是 phenolidin 这个分子呢，它是需要通过小鼠的静脉注射，被静脉注射之后呢才能够出现这个毒性作用。然后它的毒理学机制呢也是不太一样的，它是通过肝脏细胞表面的这个有机因粒子转运态1:1这一类转运态转运的，所以说有点不太一样。除此之外呢，还有另外一类分子，是一个叫做毒散素的分子，它是一个单环的分子，如果你和其他两类分子相比的话，两类分子都是双环的系统。除此之外呢，一些毒蘑菇中呢还包括一些比如致幻类的一些小分子毒素，这里面并不是我们所关注的重点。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看一看这些分子，包括最近好像特别有意思的就是这个裸盖菇素吧，它好像可以用来治疗这个抑郁症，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查一下。对于这个毒散素的分子的化学合成呢，现在也报道了，好像是去年啊前年发表在 Organic Letter 上面。大家看，非常可以看见。这类分子的主要用途呢，就现在目前来说，主要集中在这个偶联药物上。那什么是偶联药物？就是像这张幻灯片给大家展示的，就是说，它主要包括三个部分嘛。第一部分就是这个归巢系统，这个 homing ligands， 它包括很多种不同类型的 homing ligands， 它包括多肽啊，像比较热门的多肽偶联药物，还有一些多糖啊、抗体啊，包括叶酸等等这种小分子。中间呢，通过这种可切割的或者不可切割的 linker 呢，连接上这些毒素分子或者是一些放化疗的药物，包括多肽类分子，就像我刚刚之前讲的，就 phenolidin 和 amanitin 分子的都是这个多肽类分子嘛，还有一些核酸类药物，还有一些天然产物中的毒素，包括比如说阿霉素啊、紫杉醇啊等等。这里面我给大家总结了一下这个。现在抗体偶联药物或者是毒害偶联药物中常见的或者经常使用的临床上用来使用的一些小分子毒素，它们的毒性呢，首先就是说非常强，只需要非常少的量就可以把肿瘤细胞杀死，这是它第一个。第二点呢，就是说它的要有一个位点可以把它修饰之后呢，并不会改变它的细胞毒性，这样才可能被应用。然后第三呢，就是说大部分的这些小分子毒素呢，它基本上都是一些脂溶性的分子。那我们的 amanitin 跟那个 phenolidin 它是完全不同的，它俩是水溶性分子。这里面也给大家展示了这个 amanitin 的毒性，它在就是一个正常的细胞的情况下呢，它的毒性其实没有那么强。但是如果对于一个在这个细胞表面固着表达上这些转运态的话，它的细胞毒性的话可以提高到1000倍以上。目前来说呢，就是说研究 amanitin
酶基础的这个抗体效应药物呢，是以这个海德堡，德国的海德堡这个公司领头的。他们的机制大概就是说，你将这个阿瓦尼提分子连接到抗体上，然后这个抗体可以特异性的识别这个肿瘤细胞过滤表达的这些蛋白，然后进入形成内分之后呢，形成内皮，然后在溶酶体作用下呢，通过一些可切割的linker 之后呢，把它切断，然后阿瓦尼提释放出来到细胞之内，然后进入这个细胞核内之后呢，就可以结合 RNA 聚合酶二，从而呢抑制或者阻断这个 RNA 的合成，这是它的作用机制吧。他们现在有一款药物已经进入临床1B/2A期了，进行临床试验，还有一些其他的分子正在临床前研究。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到这个海德堡这个药厂他们这个官网去看一看。目前是我们国内也有很多企业在基于这个阿玛尼性为这个毒素来研究抗体效应药物。总体来说吧，所有的抗体效应药物基本上主要分成四种，根据它的连接的不同位点，可以大概分成四种。然后其中我刚刚提到的这个 HTP-101，它是已经进入临床期用来治疗这个多发性骨髓瘤，它中间是通过这个组织蛋白酶可以切割的 linker 连接的。然后这里面给大家展示的这个 Amanitin 的这个分子的优越性，就是说他们这个海德堡这家公司呢，他们分别做了两款不同的抗体的药物，一款呢是连接这个 Amanitin 类似物，另外一款呢是连接临床上经常使用的这个 MMAF 这个小分子，也是一个多肽类分子，但是它是一个好像是一个线形态，对。然后呢，他们将这两个抗体的药物呢，对这个耐药的一些肿瘤细胞呢进行了测试，发现这个HTP-101呢对于这个耐药性的细胞毒性是非常强的。除此之外呢，这个 Amanitin 因为它是一个水溶性的分子，所以说它在偶联的时候呢效率更高。另外呢，在形成抗体效应药物之后呢，它并不容易形成这个聚合啊或者什么的，然后导致有些免疫原性的发生。另外就是说，由于它是水溶性分子嘛，然后它的肾脏清除呢是非常的快。而且本身来说，阿瓦尼奇这类分子它的跨膜性比较差，所以说它对于正常其他的组织的细胞毒性也是比较弱的。除此之外，我觉得可能比较吸引大家的就是，现在目前上临床上使用的这些毒素分子呢，基本上都出现在比如说 DNA 的合成期，或者是在 mRNA 转录后。但对于针对 mRNA 合成呢，它现在还是缺失的，所以阿瓦尼奇基本上可以说就是填补了这块空白。除了这个抗体效应药物呢，就针对 Amanitin 做一些多肽效应药物呢，也有报道的。像这里面也是这个海德堡这家公司他们自己研发的，以这个 RGD 这个多肽分子连上这个 Amanitin 做了一个抗体效应活性的筛选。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相比于单一的 Amanitin 的话，它的细胞毒性呢确实提高了2到3倍。但是呢，它对于这种整合素的选择呢，选择性呢并不是那么强。所以说，相比于抗体效应药物来说吧，就是阿玛尼奇连上抗体之后，它的细胞毒性可以提高到1000或者10000倍以上。所以说，这个 RGD 连的多肽效应药物呢，可以说距临床试验呢还是非常长远的。然后另外一类呢，就是这个 Parent 这组，他们自己最近刚报道的这个以这个奥胺肽为这个靶向肽连上这个阿玛尼奇类这个分子。然后我们知道这个奥胺肽呢，它是可以特性结合这个Somatostatin 里面的第二类这个蛋白，它是呢在肿瘤细胞上往往是过度表达的，所以说它这个多肽类分子就可以起到这个靶向肽的作用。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这里面，他们分别测试了这个 Amanitin 单一的 Amanitin 和这个多肽效应药物对细胞毒性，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细胞毒性大概提高了1000倍以上。但是很遗憾就是说，他们这文章并没有报道有体内的活性，我们并不知道它这个药物在小鼠的体内的活性怎么样？所以说，Amanitin 作为一个新兴的这个毒素分子嘛，具有非常大的前景，所以说对它的合成呢也非常重要。目前来说呢，大概分成三种方式对它进行收集。第一种就是从现场中分离嘛，然后到野外中采这些毒蘑菇，然后回到实验室把它分离出来。现在目前来说，我们从比如说从 Sigma 上面购买的这些 Amanitin 分子，包括 Fludarabine 分子，它们都还是以这个方式来得到的。但是这种缺点就是说它的量太少，
而且纯度呢往往达不到 GMP 的标准。第二呢，就是通过生物合成途径，但是由于生物合成途径并没有的机制并没有完全解释，所以说这个方式呢现在目前来说还没办法使用。所以如果想大量得到这个阿玛尼体或者是番洛因这两类分子的话，目前来说还是需要还是通过化学合成比较现实。对于阿玛尼类分子呢，就是有一个dogma， 就是说因为之前番洛因的合成呢已经被报道这个点呢可以来构建这个色氨酸和色氨酸之间的条件，但是呢对于阿玛尼这类分子呢一直没有被报道，所以说这个可能就是我们后面要讲到的。为什么要合成番洛因这个分子？首先这个番洛因分子在它的历史意义，就是说它是人类历史上第一个从天然产物中分离出来的这个环态类分子。另外它的售价也分值非常高，从 Sigma 的官网上你可以看到它一毫克大概售$259，而且它的纯度的话只达到90%。它的生物学的意义在于它可以用来标记细胞中的一些 base 蛋白，像这张图给大家展示的就是圣杯红色部分。通过将一些具有带有荧光的染料连上这个番洛因分子之后呢，就可以来标记一些细胞。但是它的缺点在于它只能标记这些死掉的细胞，因为它的泡沫性非常差，所以对于活细胞成像呢还存在着非常大的缺陷。另外一点呢，就是说它像我们之前所提到的，就是它的毒性也非常的强，所以它有非常大的潜力啊成为抗体有人药或者不太有人药研发这么一个热点。下面就看一下这两类分子的化学合成。两类分子从结构上看呢都是双环的系统，然后番洛因分子中呢和阿玛尼分子中都是有一个这个双羟基的氨基酸，一个是双羟基的亮氨酸，一个双羟基的异亮氨酸，它们中呢都有一个辅氨酸，一个番洛因里面是一个cis 的这个hydroxyproline， 然后阿玛尼里面是一个trans 的 hydroxyproline。除此之外呢，比较有意思的就是，番洛因里面有一个 G 型氨基酸，这个是在这个叫做核糖体合成态里面是比较少见的。所以说，它第一挑战可能就是我们要用化学手段得到这两个非特殊的特殊的氨基酸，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要得到这个六羟基的这个色氨酸，第三个呢就是如何能够快速并高效的来构建这个。那个 tryptophan 和 cysteine 之间的这个 crosslink， 然后除此之外呢，因为它们俩都是双环系统，所以对它的化学合成的话，就是大概有三种不同的策略。我们可以通过像 A 里所展示的，先优先构建右边这个环，再去构建左边这个环，或者反过来，像 B 里面所展示的一样。第三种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先构建整个大环内酰胺，然后来构建 tryptophan 和 cysteine 之间的 crosslink。只有通过将三种不同的策略同时进行优化，然后才能得到哪一种策略可能更适合这类分子的合成，对于后面这些科学家们可以说起到一些指导性的意义。然后对最后一点呢，也就是这个所谓的叫做微阻异构体的选择性合成，这个概念呢在历史上呢也是被非常多人报道，对于双环的系统呢可能出现这个 crosslink 呢在这个大环内酰胺的下面呢或者出现在上面，然后但是呢对于它的真实性或者它的真正的形状长什么样子，一直呢可以说像幻影一样，并不为人所知。这就是整个阿玛尼体和番洛因两类分子中合成的一些重点难点。首先呢，我们将这个目标呢集中在对这个三个非天然的这个氨基酸的合成上。首先，我们利用这个将这个商品化的这个甲基丙烯酰氯嘛，直接和这个盐酸羟烷反应之后呢，得到这个。Valerab amide， 然后通过 Sharpless 的这个双羟化不对称双羟化反应呢就可以，然后再经过用 TBDS 保护就可以得到这个化合物。得到化合物之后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氢化铝锂还原得到这个醛，得到醛之后呢，我们可以将醛利用这个 Horner-Waterworth reaction 呢就可以直接得到这个脱氢的这个氨基酸。拿到脱氢氨基酸之后呢，我们可以在这个老催化的作用下，在高压的氢气的作用下之后，可以用不对称催化氢化反应呢，就可以将这个双键直接还原成这个氨基酸。通过涂保护的一些保护，然后就可以得到我们正交保护的所需要的这个双羟基的亮氨酸。整体来说，产率还是比较可以接受的，然后历险的性也比较高，规模呢可以达到克级。
然后这是对于双枪机的两个参数合成，然后下面这一章呢讲的就是对于六羟基的这个次氨酸的合成，其实整个概念是和这个之前的也是非常接近的。我们首先呢也是将做了一个这个甲烯化，得到一个醛，得到醛之后呢，我们就直接利用刚才所提到的这个 Horner Waterworth reaction， 这个直接得到这个脱氢的这个氨基酸，然后还是利用这个劳催化下将这个在高压氢气的作用下，利用不对称氢化反应之后，就会得到这个抑制性非常高的这个次氨酸。然后再通过脱保护啊、保护啊等等一系列反应，就可以直接得到我们想要的正交保护的这个六羟基保护的次氨酸。步数呢，相对于上一个氨基酸的合成呢是比较简便的，产品稍微高一点，选择性也非常高，而且我们申请的专利对其进行了保护。对，第三个氨基酸呢，就是这个双羟基的异氨酸，合成难度呢，因为它有三个水运中心，相对来说比其他两个氨基酸呢难度要稍微大一点。首先是我们利用这个沙普利斯反氧化得到这个该分子，然后将这个正交保护的这个甘氨酸呢，利用这个不对称的疗催化，将这个烷基化呢直接是利用水运转移的方式呢得到这个氨基和 synth 大概85:15这样的一个比例的化合物八，然后呢将这个分子呢利用这个硼氢化钠还原呢，将这个三氟乙酸这个保护基脱掉。然后重新保护上，用 F 保护重新保护上之后呢，利用这个Upjohn 这个双羟化反应，我们并没有用这个Sharpless 经典的这个 AD reaction， 因为这个当我们使用手性配起的时候呢，它的选择性反而不好，而且除此之外呢，我们利用了这个双向的反应系统，并没有使用这个经典的水和舒心醇的系统，是因为在用水和舒心醇的时候呢，往往会出现这个内酯化，就是这个羟基啊和这个羧基可以反应形成一个内酯。然后得到了化合物15之后呢，我们利用保护啊、脱保护啊等一系列反应呢，就可以拿到这个正交保护的所需要的双羟基的异氨酸。整体来说呢，这个选择性也是比较好的，因为目前来说呢，对于阿玛利金合成呢也有不同的科学组织进行报道，我觉得我们这个合成方式呢是最简便，还是效率最高的。有了这个三个氨基酸呢，我们就将这个目标集中在这个两类分子的化学性合成上。如我们之前所提到呢，就是说对于 phthalate 的分子呢，它的合成大概分成三种方式嘛。然后呢，在2005年吧 ，Kevin Guy 他们科学组呢，首先利用的就是这个 A 这个策略，他们首先构建了这个。B 环，然后进行了，然后过进 A 环，然后他们在做这个大环内线反应的时候呢，他们就得到了两个质谱一样的分子，然后他们就用分子动力学模拟啊，包括推测吧，推测出来呢，这个可能是像我之前提到的这个分子异构体，就是说这个中间的 cross link 它可能出现在上面或者下面，但是呢，他们并没有得到真实的结构。除此之外呢，他们这文章的最后呢，也解释有可能是因为。在环化的时候呢，氨基酸发生了消旋也是有可能的。然后2007年的 Skolwalki 他们利用了这个策略 C 进行了对于phthalate 类似物的合成。他们首先构建了大环内酰，然后利用碘介导的环化反应呢，直接将这个 cysteine 和这个 tryptophan 粉直接反应上，得到这个中间的 cross link。非常有意思的是，他们这个合成策略在最终是并没有发现任何异构体现象，它是选择性的得到了天然的结构。而我们选择另外一种策略，我们是修行过境了 A 环，然后去过境这个 B 环。有意思的是，我们也是发现了和这个 Skolwalki 一样的结果，就是我们在合成的时候并没有发现异构体现象，而也是选择性的得到了天然结构。我们就非常好奇，到底为什么样啊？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呢？我们首先我们就跟我们的合作伙伴们，就是柏林自由大学的泰勒克里组，首先他们模拟了这个Skolwalki 他们中间体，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色氨酸和这个 cysteine 其实他们都是在大环内酰的一个面的，所以他们俩之间的距离是非常近的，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他们非常容易就直接得到了天然的结果。然后这里面就是他们我们还模拟了就是刚才 Kipling Guy 的中间体和我们的中间体，我们将这个中间体以这个二面角的方式呢，
二百米九的方式呢，把它进行了定义。然后呢，我们发现我们的中间体在这个模拟过程中呢，它只会更倾向于生成这个天然的结构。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灰色的这个虚线部分呢，其实是非天然的这个异构体的这个二面角。然后 keeping guide 它们的中间体呢，会出现在两个二面角的中间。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它的中间体会出现所谓的这个异构体现象，而我们的却是选择性的到天然结构。然后这里面就向大家展示了就是我们合成的过程，就是将这个氨基酸呢，第一个氨基酸固定在树脂上之后呢，我们利用这个互相固态合成方式呢，将这个线形态固定在树脂上，然后用碘基导的环化呢，直接可以一步固定这个 A 环，固定完 A 环之后，将多肽层树脂上卸下来之后呢，经过纯化，然后和这个大环境纤维化呢，就可以得到这个phyllene就是天然物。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报道了另外一种方式来构建这个phyllene分子。我们是将这个环呢分成左边和右边嘛，然后通过这个4+3的策略，也是可以巧妙的构建。但是相比于之前的策略呢，整体来说这个方法呢比较繁琐，所以我不详细介绍了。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等一下一起讨论。然后完成了 phyllene 这个分子之后呢，我们将目标集中在 amylene 分子，因为 amylene 分子它因为已经进入临床一期实验了，所以它的热点呢相对也高。目前来说呢，除了我们之外呢，还有三篇不同的文章都报道了它的化学缺合值。他们的三个不同的方法呢，主要分两类。第一类呢，就是通过三分级防碳 reaction， 他们将这种构建 triple cyanide bridge 的这个方式嘛，分成两种。第一种就是他们将还要优先合成这个中间体 FPM 模体或者是 HPM 模体，然后在这个强酸的作用下，就可以实现这个 triple 粉和 cysteine 间的这个强键。他们的缺点是，首先TFA 是强酸嘛，所以它整个实验条件相对来比较苛刻。第二呢，就是你要优先要制备这个 FPM 中间体或者是 HPI 中间体，中间可能会涉及到非常多的一些步骤，所以说这是他们的缺陷二。第三个缺点就是说，这个 FPM 或者是 HPI 的这个中间体，它需要固定在肽段的这个氮端，然后如果说你想选择性的去插入这个色氨酸的话，它就不是那么灵活。另外一个方式呢，也是我们组自己报道的，就是将这个正交保护的色氨酸和成交保护的这个色氨酸呢，利用这个二裂压风的作用下呢，将这个色氨酸转化成这个cyclohexane， 然后将这个在碱性环境下呢，直接实现这个氢键取代反应，就可以直接得到这个正交保护的这个 crosslink。然后呢，将这个 crosslink 和其他的一些氨基酸进行缩合，然后就可以得到这个天然产物。但是整体来说呢，这个方法它是非常容易实现规模化的，因为它整个过程是在同一种做的。但是缺点也非常明显，就是整个过程要参与非常多的保护啊、做保护啊，然后纯化等等步骤。所以说，如果想快速的来实现对它，比如这类分子的化学关系的研究的话，它可能并不是那么的，那么好。第三种方式就是刚才之前提到的，就是碘基导的环化反应已经应用到这个 phyllene 这个分子上，但是却并没有应用到这个 amylene 分子上。像我们之前提到海德堡制药公司，包括 Parent 科技组，他们都曾经尝试过这类分子的方法，但是呢却一直没有成功。我们就非常好奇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所以说我们就分别设计了三个不同的模型态。第一个模型态呢，就是这个 cysteine 和 tryptophan 之间有这个三个氨基酸，也这个五个氨基酸呢，也是这个 amylene 分子的这个左边的这个环。当我们利用碘基导的环化反应对这个线形态进行尝试的时候呢，我们发现并没有得到我们想要的目标保护，而是直接得到了这个二聚的形。然后第二个模型态呢，就是利用 phyllene 之前的概念。Scott-Walke 颗粒组他们是优先构建这个大环内酰胺嘛，然后去用碘基导的环化反应就可以得到这个 phyllene。 然后我们也是先合成了这个大环内酰胺，当加入碘之后呢，我们并没有得到我们想要的目标产物，而是完全得到了这个
二聚体，就是 cysteine 和另外一个分子 cysteine 形成了这个disulfide bond。我们就非常好奇，为什么这个分子却不能实现像 Scott Locke 他们那样的合成方式？然后我们就和这个我们克里组的这个 Simon 进行合作。我们是通过核磁计算，我们就发现这个 tryptophan 和 cysteine 之间，它们的距离是非常远的。我想大家可能还能记得，就是当时我们也模拟了这个 Scott Locke 他们的中间体，那个色氨酸和色氨酸它是在大环内间同一面的，它们距离非常的近。这就解释了为什么这个策略大环内间的策略并不太适合应用于这个 amanitic 的分子。当然我们还和这个凯勒克里斯他们进行了这个合作模拟，进行了动力分动力模拟，也是发现这个他们俩的距离啊，色氨酸和色氨酸间距离也是比较远的。第三个模型态呢，就是将这个，其实就是这个将色氨酸和色氨酸之间的glycine isosuccine glycine 作为一个中间体，就是说它是这个 amanitic 右边这个。然后我们加入顶之后呢，我们发现这个转化效率是非常高的。你看到这个黑色部分呢是这个线形态化合物八，然后在加入顶之后呢，它的转化效率可以基本上达到非常高。不管是在 0.1 毫摩尔每克的这个取代度上，还是在 0.5 毫摩尔每克的取代度上，或者是在溶液中，它的转化效率都是非常高的。有了这个结果之后呢，我们就非常兴奋，然后就设计了一系列不同类型的这个多特里分子。我们就在想到底什么样的分子适合这类方式，或者说这个方法的limitation 和 scope 到底是在哪，我们需要仔细去研究。后来我们就发现，因为太多分子我不详细解释，就是说最主要的就是说，当你用这个位阻比较大的保护器保护上这个引导环的时候，整个方法就不太适用。这也是大概解释了为什么别人做的时候没有成功，可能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做多肽分子的化学家呢，基本上都是会使用侧链保护的这个色氨酸，当我们使用bulk保护的时候呢，它就没办法复制，所以说这个位阻可能就是它的一个主要的原因。除此之外呢，对于一些分羟基或者是对分羟基的话是需要，或者是裸露的氨基的话也是必须得保护起来的，否则的话复反应非常的多。但是对于一些纯羟基啊，比如说那个 serine 啊或 tyrosine 他们是不需要保护的。而总的来说这个效率还是蛮好的，这个方法也是它的通用性也比较好。有了这个结果之后呢，我们就将这个目标集中在这个amanitic 分子相合质上，我们对它八个不同的环位呢都进行了测试。我们需要看到的是哪一个位点可能得到的产率最高。后来我们就发现，在选择一两氨酸和 hydroxyproline 之间呢，它的效率产率可以达到50%。当选择 hydroxyproline 和 aspargine 中间的时候，它的产率可以达到55%。但是由于 aspargine 就是不保护的情况下做环化反应的时候呢 ，aspargine 非常容易出现脱水反应，然后得到这个 cyano 这个 alanine。所以说我们最终呢，将这个大环内间的环化位点选择了这个 isoleucine 和 hydroxyproline 之间。有了这些氨基酸呢，有了这也决定了这个环化位点之后呢，我们就将氨基酸直接利用 SPS 这个方法直接固定在树脂上之后呢，利用碱基的环化反应一步构建这个 tryptophan bridge formation bridge， 然后呢将这个电基呢脱掉之后呢，利用氧化反应呢就可以得到了这个 amanitic 分子。具体的过程呢我们详细讲了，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看。除此之外还需要提到一点，就是对于这个亚风的这个氧化，我们利用的是一个非常笨的方法。然后去年的话Perrin Kluze他们报道了一个新颖的方法，可以选择性得到这个 R 构型的 sulfur oxide， 非常有意思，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完成了这个 amanitic 化学相合成之后呢，我们就开始进行这个构型关系的研究。我们将每一个氨基酸进行一一替换，然后呢合成了大概非常多的一些类似物，然后对它的关系呢进行了筛选。所有的结果呢都展示在这张表里面。这个表里面说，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栏呢是这个 RNA 聚合酶2的一种型，然后这一栏呢是这个对于这个肾脏这个293细胞的细胞组型，293它是一个正常细胞，它并不是肿瘤细胞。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就是在这个293细胞上过度表达上一些，比如 OATPEP3 嘛，就是我们之前讲到它是借到这个 amanitic 转运的。
然后通过比较两组细胞的细胞毒性呢，就可以看出你这个分子或者你这个类似物它是不是被属性啊，是不是被这个 OATP 1P3 转运的。那我们的愿景呢，肯定就是我们希望我们的类似物呢，它既展示非常强的 RNGM1 的属性，但却不被 OATP 1P3 转运。原因是因为如果被 OATP 1P3 转运的话，那么在制作抗体偶联样和多肽偶联样的时候，它就会出现一种问题，在体内循环的时候，一旦脱靶或者是linker 切断之后呢，阿玛尼金裸露出来，它就有可能会被肝脏转运，进入肝脏细胞，从而就对肝脏有一定的细胞毒性。如果说我们的分子它具有 RNGM1 的活性，却不被 OATP 转运的话，那肯定是会成为一种非常具有前景的毒素分子，来应用到一些抗体里面或者是多肽偶联上面。整体来说呢，我们对它这个所有的氨基酸呢进行了筛选。首先就是说，这个是对这个 asparagine 进行了筛选。我们将 asparagine 替换成了这个四个不同类型的这个碱性的氨基酸。我们发现它的 RNGM1 抑制活性完全的消失了。所以说这个 carbonyl group 对于它的这个二级结构氨基酸的这个 amino 二级结构呢是非常重要的。从它这个分子内的经验作用可以看到，这个 carbonyl group 它跟这个分子这个蛋清呢是有经验作用的。如果说这个 carbonyl group 它不在了的话，它整个中间系它整个这个conformation 可能会被改变。但是我们可以欣喜的看到，就是说它的细胞毒性，无论是对于这个正常的细胞，还是 OATP 1B3 过度表达的这个细胞，都是没有毒性的。所以说这就有一种暗示，像在告诉我们，如果通过改变这种一个 amanitin 分子的这个电荷比的话，似乎好像可以来抑制或者阻断这个 OATP 的 1B3 的转运，这样的话可以降低肝脏的毒性。但是目前来说呢，我们并没有得到非常好的结果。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将这个 hydroxyproline 这个分子呢，氨基酸呢换成了这个四元环的 acetylene， 还有这个六元环的这个homoproline， 包括还有这个四维两个氟的这个 proline。 我们可以发现，就是 homoproline 它的 RNGM1 抑制活性呢完全消失了， acetylene 它也是消失的非常的多。然后 parent 克里组他们对这个分子呢，也对这个氨基酸呢也进行了替换，他们将这个羟基啊换成了比如说这个球基啊、氨基啊、瓜基啊、cyano 集团呢、等等，但是它的 RNGM1 抑制活性呢也是非常大的减少。原因就是因为这个羟基，其实当我们仔细去看这个 amanitin 和这个 RNGM1 的 complex 的时候呢，我们看到这个羟基其实和这个 RNGM2 有非常强的相互作用。当你替换或者是改变这个 proline 这个环大小的时候呢，那可能就失去了这个相互作用，所以它的 RNGM1 抑制活性就消失了。然后第四个，我们就替换了中间这个 tryptophan 和 cysteine 之间的这个条件。我们大胆的将这个tryptophan 和 cysteine 进行了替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化合物九，但是非常遗憾，就是它的这个 RNGM1 抑制活性也是完全消失了。非常好的解释就是说，你这样替换的话，可能整个 conformation 完全的改变了。然后我们还做了将这个 cysteine 换成了这个 homocysteine， 也就是说多了一个碳原子的这个侧链，在这个侧链上。然后因为一个原子的增加，导致这个环的大小发生了改变，所以整个 conformation 应该也是改变了。所以当我们替换成 homocysteine 的时候呢，它的 RNGM1 抑制活性也是完全消失了。然后同样的话，我们将这个五号位的这个 glycine 也是替换成了比如说 D-alanine 啊，或者是 fucosine 啊，氮碱基化的甘氨酸，或者是 proline 等等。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抑制活性也是基本上完全消失了。对于这个位置来说，它是非常的难受，基本上没办法改造。然后对于六号位的这个异两氨酸呢，我们也进行了替换。我们首先用苯丙氨酸还有这个 phenylglycine 进行了改变。我们发现这种芳香系统其实对这个位置的改变是非常大的，因为它的 RNGM1 抑制活性也是完全的消失了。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将这个异素氯丁替换成了这个苏氨酸。我们发现活性也是完全消失的，因为这个苏氨酸里面有羟基嘛，所以它这个亲水性的基团可能对于 RNGM1 抑制活性也是有影响。但是比较好的一个结果呢，就是我们将这个异两氨酸呢换成了这个 TP2 glycine， 有三个甲基的在这个位置。
我们发现它的抑制活性呢其实还是在的，但是呢也是大概降低了有个100，相比于阿玛利汀的话它也大概降低了有100倍。但是这个位置的话 后面的话，如果大家有的人感兴趣的话，我觉得还是有机会去继续深入去研究的。然后最后一个位置也是我们最觉得到好非常好结果的一个位置，就是7号位的这个甘氨酸。我们做了大概6个还是7个不同类型的取代，我们发现将这个 glycine 换成这个低型的阿拉林的时候，它的 RH 方面抑制活性大概甚至是比阿玛利汀还高。但是很遗憾的就是说它对于这个 OATPB3 这个细胞它的细胞毒性还是非常强，所以说我们就在想，后期的话如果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将这个低型的氨基酸换成低型的碱性的氨基酸，这样的话有可能既保留 RH 抑制活性，同时呢也会阻断这个 OATPB3 的转运，这样的话可以大大降低它的肝脏毒性，可能会成为一个非常具有前景的这个小毒素分子，用来做这个抗体用药或者是多肽用药。当然这份工作我们现在也已经取得了一些结果，确实是可以被阻断，但是因为还没有发表，估计由于专利什么各种还没有申请，所以不方便讲。然后我们仔细去看到底为什么这个畸形的阿拉米它获得这么好的结果。我们发现当你在这个位置引入畸形的阿拉米的时候呢，它的空间是足够来支撑住一个甲基的，甚至来说可以有更多的位置可以来引入。所以说后期的话我们可能还要继续在这个位置上做一些双甲基的或者三个甲基或者更大集团的氨基酸，来真正的或者深入的去研究呢这个位置的会有关系。下面呢就进入了我第三个一个主题。我们知道这个单异构型的异构体啊一直是药物研究的一个重点。这里面给大家第一个介绍的就是一个沙杜利安这类分子，在上个世纪60年代啊还是50、60年代。然后这类分子呢当时使用的是一个消旋的化合物，它并没有区分 R 或者 S 这个属性，然后用来临床上使用来就是给那个孕妇止吐的那个作用，可以起到这个作用。但是后来发现越来越多的这个儿童出现了这个致畸的现象。后来他们就发现这个 S 构型的这个沙杜利安它是有毒的，甚至就会导致儿童致畸。所以说现在目前来说，如果你做药物研发呢，你肯定是要把这个属性完全区分开的。然后除此之外呢，还有一类现象就是异构体它通过单轴的这个旋转来出现两个不同的异构现象，甚至包括还有包括这种双键的这种异构现象等等。就目前来说已经有非常多的方式可以来区分这种异构现象。但是我向大家展示的就是说我把这个 amanitin 这个分子放在这，我们也把所有的手性都标出来，所有的双键或者方向系统都标了出来，那你能认为它就是一个分子，这就是我们想研究的东西。因为这个分子在过去这些年呢一直被报道，就是可能会出现大环内酰胺在上面呢这个就是 signing bridge 可能出现在上面或者出现在下面，但是它就像刚刚展示的像幻影一样，没有人知道它招了真的是不是真的存在。另外第二个就是说怎么样才能选择一个避开，就像我们 Fidelity 里面那个合成的模拟看着一样，什么样的方式可以避开这种异构生成。然后第三就是说这种异构体它到底长什么样子，这里面给大家画了一个示意图，就是说这个triple signing 这个 bridge 它可能出现在右偏右边还是偏左边，但是没有人真正知道它长什么样子。和这个 Fidelity 合成一样的，它也大概分成三种不同策略。就是说你可以优先构建 A 环，或者优先构建 B 环，或者优先构建这个大环内酰胺分子。然后我们首先呢是优先构建了这个 A 环，然后当我们做环化反应的时候，我就发现了出现了一对质谱相当但是核磁完全不同的异构体，我把它称为4A 或 4B。 然后呢我们用策略 B 呢同样做了一个这样的反应，我们先构建了这个 B 环，然后利用环化反应呢也是得到了两组异构体，将这个 asparagine 这个保护基脱掉，然后得到了 4A 和 4B。 这里要解释的就是说为什么要用彻底保护，就是因为 asparagine 它在环化的时候如果不保护的话它非常容易脱水。这里面特别有意思的就是利用两种不同策略得到了 4A 和 4B， 这个 4A 和 4B 它们的核磁幅度是一模一样的， A 策略的 4B 和 B 策略的 4B 它的核磁幅度也是一模一样。
如果是出现消旋的话，他们俩不可能会一一对应你。第三种策略呢，就是构建这个大方正心安，然后去构建中间的桥接。但是这个方式呢，在 阿摩利体的分子并不太适合。我之前那个赫斯计算，包括分子动能模拟已经解释了这个问题。所以说，4A 和 4B 的一一对应就已经解释了或者排除了这种叫做消旋的这种现象。但是呢，我们还不死心，还是对它进行了氨基酸水解的分析。我们将这两类4A 和 4B 呢分别进行了氨基酸水解，然后利用这个Murphy 衍射，然后呢，通过 LCMS 就可以看到，由于 glycine 和这个 hydroxyl 的两个分子，我们现在没办法区分开了一个方法。但是从这个asparagine 和这个 histidine 上可以看，它们俩呢 ，4A 和 4B 呢是完全一样的，它们的手性中心是完全一样的，所以这就完全排除了，所以这两个异构体现异构体是因为挑选的原因造成的。然后我们同时对它所有的八个不同的环化位点进行了筛选，然后你可以看到，在不同的位点做环化的时候呢，它可能产生 4A 和 4B 的比例是不一样的。有的时候呢，它可能更偏向于生成天然结构 4A。那我们如果想得到 4A 的话，那么可能就优先选择以 3A、3B 啊或者这种中间体来做环化反应。但是呢，比如说这个 3C 或者是 2B 这个中间体，它可能更倾向于生成这个 3C 它可能更倾向于生成 4B。如果说你想得到一个非天然结构，那我们可能选择中间体 3C 来做这个环化反应可能比较合适。虽然说我们这个方法呢并没有完全得到百分之百得到这种非天然结构，但是也从一定程度上来解释了什么优化这种环化位点是对于双环系统合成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然后我们就利用筛选各种不同的结晶条件啊，然后终于呢就是得到了这个 4A 和 4B 这两个单晶结构啊。从这个结果里可以看到，就真的和大家以前推测的一样，就是这个 trip to silane 这个条件，它确实是在天然的情况下出现在这上面，而在非天然的时候呢，它出现在这个大方内线的下面。然后从结构上看呢，这个黄色部分呢是其实是环这个大环这个大环的左边，然后蓝色呢是在右边。然后你从 4A 里面可以看出，就是它的两个异两氨酸是完全指向相反的方向的。然后在 4B 里面呢，两个异两氨酸呢是非常靠近的。甚至出现了这种staking 啊。除此之外呢，这个 asparagine 在天然产物天然的结构下，它是跟那个 triple signing bridge 是非常靠近的，但是在 4B 里面它是完全不在一个方向上。氢键作用呢，或者分子内的氢键呢，也是完全不同的。我这里并没有向大家展示。然后首先呢，我们就看到它们俩这个水溶性呢非常不同，物理性质完全不同。4A 呢它的水溶性非常好，但是 4B 呢它的水溶性就相对差一点。然后同样的原子连接，同样的氨基酸，同样的手性，然后但它阻碍吸收呢确实有四个纳米不同的区别，它的 CD 谱呢也是完全不同。得到了这个之后呢，我们就百分之百确定了这种异构体现象的存在。目前来说我们还并没有给这个异构体一个名字，因为它并不是典型的这种微子异构体，所以说我们还需要认真去考虑给一个什么样的名字比较合适。有了这个单晶结构呢，我们就可以百分之百确定这个异构体现象确实是真实存在的，然后也就排除了以前的那些争执，直接就确定下来这确实存在，然后也给大家展示了这种异构体现象它的结构的长什么样子。然后我们下面就考虑到底这两种异构体会不会互换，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异构体像经典的粒子异构体，它通过增加这个能力啊，就是或者升高温度，它可以出现互换的。然后我们就做了这个标准核磁。首先做了标准核磁，我们将化物溶解的金白梭里面，然后从室温呢一直升到了75度，但是并没有看到任何这个互变的现象。然后我们在想，可能这样的温度并不够，所以说呢，我们就将这个化物呢升高到150度，并且呢保留这个时间到10个小时，然后再来测核磁，我们并没有发现任何。也就是说在这种条件下，这两个 4A 和 4B 它不会出现互换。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做了这个在这个 CD 里面的变化，我们将这个化合物溶解水里面之后呢分别升到了90度，我们可以看到在20度情况下呢和90度情况下它的 CD 谱呢形状是一样的，
只是说强度有点变化，这可能是因为里面的氢键座椅被打断的原因造成的，但是它的形状并没有任何改变。然后冷却回去20度之后呢，它就完全跟一开始的时候的形状或者是强度呢一模一样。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做了非常多的东西，但是不仔细去展开。我们还做了比如说环的大小，然后看环大小会对它的这种固变会不会造成影响，但是呢也并没有发现这样现象。所以我们更倾向于认为4A 和 4B 它是没办法互换的，而且我们的合作方呢，他也做了这个分动力学模拟，甚至是升到了比如说 500K， 但是呢也并没有看到这种互变的现象。所以我们想这个互变的能力是非常高的，从这个结构上可以看，就是紫色部分如果想跨过整个大环境圈到了环的下面的话，中间可能涉及到非常多的键的转动，所以说能力应该是非常高的。除此之外呢，为了测试这个密度现象到底是一个普遍现象还是只出现在这个阿玛尼停止类这类分子上，我们就将那个之前的 hydroxyproline 换成这个 glycine 和这个低型的 proline， 我们同样是得到这样的现象，也是得到，而且我们还得到了这个低 proline 这个那个非电性的这个遗物体阿玛 26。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 triple-sunny bridge 它确实也是出现大环境下，除此之外我们好像得了一系列这种类似物的晶体结构，都可以发现这个中间的桥件会出现在大环境下。而且除此之外呢，对于它的生物，我相信研究它的两种异构体的生物活性应该也是非常有意思的。我们就分别对这个 AMA5 和 AMA26 进行了那个肝脏细胞里面的转运进行了测试，我们发现Alpha 5基本上就像 Amantin 一样，它除了会被这个 OATP 转运，但是它的被动摄取主动摄取是非常的小的，但是 Alpha 26它的主动摄取是非常的高，所以说它们的机制完全是不同的。所以说我们有理由相信，就是这类的分子异构体以它的生物活性肯定是存在着非常大的差别。这里引出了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以后我们想保护这一类双环的这种多态分子，那么单一的将这种开门状化成这种结构放在这，我觉得是没办法或者不足以来解释你要保护这个分子，那你可能需要画出像我之前展示的这种 3D 模型，然后才能够真正的解释你想要保护的这一个结构。这我想对于药物研发或者是专利保护呢，可以说相当于有打下了一定基础。总的来说的话，就是说我们对于两类分子能不能分子动力学模拟呢，都可以帮助我们在进行环态类分子，尤其是双环态系统合成的，可以说有非常大的指导意义。像在 Fellow 里面，他们解释了为什么我们的合成策略，包括 Skorlocky 他们的合成策略，可以巧妙的得到这种天然的结构。但是像为什么像 Kipling Guy 他们颗粒组的合成策略，却得到了这种两个不同的异构体。当然，那个 Fellow 里面分子并没有被完全的证实，确实得到的是异构体还是因为挑选的。在这个 MRT 项目里面，分子动力学模拟解释了为什么点介绍的这个 triple-sunny bridge 的 formation 不可以适用在这个大环境实验上，就 MRT 这个大环境实验上，在 Fellow 里面却非常适合。除此之外呢，我们总的来说合成了三个，就是两类分子里面三个不同的非典型的这个氨基酸，然后完成了两类分子的化学全合成。这个全合成呢，可以说就是对于这两类分子的怪关系研究啊，就是打下基础。尤其是以后研究这个 amanitin 和 phalatin 这类分子的独立学机制，比如说打下基础。因为我们知道，像我之前提到的 amanitin 呢是一个口服可以有活性的、有毒性的分子，而 phalatin 却是一个必须通过微静脉注射才能产生毒性的分子。那么这个本身就是两个非常好的模型来研究这个口服肽的一个模型。除此之外呢，就是我们对于 amanitin 这类分子的合成，尤其是点介导的 triple-sunny bridge 的合成呢，应该说是对于后面要想大量合成 amanitin 或者规模化实现 amanitin 的合成呢，就是说尤其是在工业上的应用应该是非常具前景的，而且我们确实申请专利，也确实是转让给了这个海德堡这个公司。除此之外呢，就是我们对于 amanitin 的整体的关系的研究吧，我们因为将所有的氨基酸基本上都做了一个筛选，然后发现了一个位点确实非常具有前景来作为后期研究这个 amanitin 类似，而且我们得到了低型氨基酸的这个类似物确实比 RIGM1 种甚至比 amanitin 还要好，应该说非常具有潜力，
来做这个抗体无链或者是多肽无链。然后最后一个点呢，就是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的一点，就是对于这个我们现在姑且叫它这个粒子异构体，因为现在目前来说我们还没有真的想好到底给它一个什么名字。就这种异构体现象在这种双环系统的确是真实存在的，虽然说范勒定这个分子我们还没有去研究，但是它肯定应该也是存在的。所以说我们不仅解释了它真实存在，而且解释了它的形状长什么样子，而且解释了它在这种什么条件下是没办法互换的等等，而且这种现象也是普遍存在的。最后呢，就要是要感谢一下，就是我博士后的这个，首先要感谢柏林工业大学，因为我的所有的工作都是在那边做的。然后另外感谢红帽基金会对我这个博士后基金工作的支持，还有这个第二段博士后 UNICEF 大学联盟对我博士后期间学习的这个资助吧。同时还要感谢这个海大堡制药公司，因为他是我们的合作伙伴嘛，而且他帮我们测了所有的这个生物活性啊、细胞毒性啊等等。还要感谢就是我们科学组的一些成员，比如说Simon Carl 他们俩就分别帮我们做了一些，比如说模拟啊，包括氨基酸啊，包括讨论等等。然后另外要感谢柏林自由大学那个凯勒克里斯，他们对我们这个分子动力学模拟上的帮助。另外呢，还感谢我一下这个这些学生啊，尤其是在这个 Humanity 项目里面的贡献。最后感谢大家来参加这次的讨论。明天就是大年三十了，首先要预祝大家就是新的一年新年快乐，虎年大吉，谢谢。好嘞，非常感谢姚博士这一堂精彩的公开课。您有没有一些 PPT 关于您实验室的这个空缺职位的介绍呀？就是今天来听课的人肯定对这个抗体偶联药物也很感兴趣，说不定也有人想去您实验室读博啊，或者做博后。好，现在我没有准备这张 PPT， 那可以简要的介绍一下吧。好的，好的。我们的研究院呢叫做粤港澳大湾区基础医学研究院，它是复旦大学和这个广东省联合搞的一个这个省属的事业单位。我们现在相当于是一个去年吧，刚刚启动，然后所以说我们现在资金也比较充足，然后我们需要大量的博士后学生、研究助理、青年副研究员、青年研究员都非常需要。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到这个粤港澳大湾区基础医学研究院的官网去看一看，然后里面也可以，如果感兴趣的可以跟我联系，都可以。然后我现在大概有五个博士后的名额，然后每年有一个博士生和几个硕士生名额，大家有感兴趣的可以跟我联系。我们最后我们的主要工作呢，就是做首先第一就是偶联药物，就是比如说多肽偶联药物，因为我所有的工作呢基本上都集中在多肽类分子上，所以我们对多肽偶联药物的技术啊，包括应用都非常了解。另外呢，就是说我们还希望就是说无论是做化学的还是生物的呢，都是能够到我们实验室来一起探讨。然后呢，就是最后呢，我们的目标呢就是更倾向于去做产业化，而不是说发文章啊这些。所以说我希望就是说对于产业化非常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来到我们这个粤港澳大湾区这种研究院。对，谢谢。好的，感谢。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不管是今天来参加公开课的还是之后看录屏的朋友，如果感兴趣的话欢迎联系姚博士。 OK， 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这个 chat box 里面的一些问题。第一个问题说，请问老师，20页这里的中间体是怎么确定的？这个中间体的话，比如说这个 Scolopi 他们的中间体的话，就是他们就利用了这个中间体，他们将，当然他们因为分子动力学模拟的原因呢，就是说它有一些保护基我们并没有使用，就是把它切掉了。然后因为当时分子动力学模拟的那个同事他们跟我说，就是说保护机制上面的话可能会影响到模拟的效果，所以说比如说之前这个球基上它是有，比如说有 30 集团的，他们把它切掉了等等。但是另外两个集团，另外两个中间体的话，都是通过上一张幻灯片，就这里面的这些中间体，就是直接以这个中间体为目标做的。对，我不知道这个回答有没有解释你的问题。好嘞，谢谢。
然后下一个问题说，请问24页的图 D 纵坐标是什么？是分布密度或者分布概率吗？哦，是这个 D 是它的距离，D 是它的距离。啊，D 一和 D 二分别展示的是不同原子间的距离。像这里面可能一个是展示的是这个，这个上的这个位置和这个球基的位置，另外一个可能展示的是贝塔就是氨基酸的贝塔位的两个贝塔位的距离。整体来说，两个距离呢都是比较大的，所以说它可能也就意味着这个 tryptophan 和这个 cysteine 之间它的距离可能是很远的，有可能是在大环内间的两侧。所以说，当我们做这个碘基的化反应的时候，它俩就可以说没有机会见面，所以说就没办法形成这个tryptophan 这个条件，而是 exclusively go to 出这个去这个叫什么 disulfide bond，并没有形成这个中间的这个 crosslink，对。好嘞，谢谢。然后下一个问题说，应该是在您29页 PPT，您讲到一些这个中间体，然后这个问题说，每个中间体都需要测手性纯度吗？对，这个问题就是说，也是我们一开始困扰的问题，就是说，因为每做完的这种产物呢，我们要进行纯化嘛。一开始我们实验室的柱子，那个手性那个柱子，分出来的风呢也是非常漂亮。然后呢，我们就纯化冻干，然后送到海德堡这家公司，因为都是公司帮我们做的，所以他们的纯度要求非常的高。然后呢，送去之后呢，我们发现我们的纯度并没有达到95%。然后呢，后来就经过检查就发现，我们的一开始买的柱子并不太适用于这种，水溶性的多肽类分子，而是相对更倾向于是用那些脂溶性的多肽类分子。所以说，我们就重新买了一个其他新的一个柱子，然后呢，再将我们之前做的又重新纯化，然后这样呢，再送到药厂，然后药厂呢，它会帮我们用他们的 UPLC 呢去检测这个纯度是否达到了，比如说95%以上，只有这样之后呢，它才会进行这个生物活性的测试。对。好嘞，谢谢。然后下一个问题说，姚博士您好，请问手性分子手性中心挺多的，分离难度大吗？我应该说还不算特别大，就是比如说，这里面提到了三个氨基酸嘛，尤其是以最后一个氨基酸嘛，有三个手性中心。所以说，它这种 diester isomer 的话，它可以是可以被分离的，就是但是呢，可能需要比如说你柱子装的要高一点啊，或者说就是条件呢选的比较好一点，就是并不是一定非要用这种高压色谱去做的，就是一般的硅胶柱也是可以分离的，对。好嘞，谢谢。然后下一个问题说，amanitin 结构受温度等因素影响大吗？影响不大，因为整体来说，我们做变温核磁的时候，它的变化并不是那么大的。这也是为什么，当你从毒蘑菇里面毒蘑菇采回来之后呢，你们肯定要 cooking 对吧？你肯定要烧的，你烧了之后，你还是有毒啊。所以说，它这里在这个高温，因为高温可能200度左右，还是非常稳定的，你吃下去还是能产生非常大的毒性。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说，它在有可能有的人做饭喜欢加点醋什么，但是这种情况下，并不会打破它的结构。但是比如说像我们知道马铃薯里面有一些生物碱，对吧？加点醋炒起来就可以把这个生物碱把它破坏掉，然后就降低这个毒性，尤其是一些发芽的土豆啊。但是呢，所以说它这个 amanitin 不仅在高温，而且在弱酸的情况下，结构都是非常的稳定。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它在 plasma 的稳定性也是非常高的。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这个 amanitin 分子它有比较好的前景，来作为这个毒分子小分子毒素来做这个抗体用药。一方面水溶性非常好，它这个偶联效率非常高嘛。第二呢，就是它水溶性非常好，生长迅速也比较快。针对于相比于其他的一些，比如说脂溶性的小分子，像青霉素啊、自产水等等，它对于肾脏的损伤是比较大的。但是这个水溶性的分子，它可能生长迅速非常快。对，我不知道有没有回答这个问题。好嘞，谢谢。然后还有一个观众问您，这个申请红宝奖学金所需的基本条件和要求，这个可能不是今天我们这个公开课的这个主要内容。然后如果大家如果感感兴兴趣趣的的话，话，可以加一下微信，或者好，我可以后面邀请一下，就是
我认识的有拿过红宝这个奖学金的，然后来给大家专门做一期这个分享奖学金申请的这样公开课。嗯，来，对对对，好，OK。然后下一个问题说，目前有一些策略将 PROTAC 分子，比如说 JQ1 的 PROTAC 和抗体偶联做成 ADC，请问这种策略是否有一定的优势？然后这边这个 JQ1 它是一个 bromodomain 的一个第一个 inhibitor，这个不知道你有没有了解？其实我并没有了解，但是我曾经也想过，比如说，因为 PROTAC 它有一个问题，比如说，因为小分子药物本身一开始的时候它的抗磨性非常好，那你做成 PROTAC 之后呢，因为分子量大了，那有可能会存在，比如说抗磨性差啊、靶向不准的等等。然后我一开始我本来还想着，比如说啊，我可以做一些，比如说多肽、靶向肽啊，或者是矿膜肽啊，偶联上这些 PROTAC， 然后能提高它的靶向性啊，或者是抗磨性等等。这只是我一点比较浅薄的认识。但是因为我还没有真正的开展过，比如说 PROTAC 他们的工作，所以我并不是非常了解。但是我觉得，如果真的有人家去研究，那他肯定有一定的优越性，大家可以去看一看。这是我的理解。好嘞，谢谢。然后有一个观众也针对这个问题，写了一个评论说 ADC 的利用率本来就很低。OK， 那我们下一个问题说。请问毒素类分子与抗体偶联，抗体容易失活吗？如果容易失活的话，如何避免呢？我觉得不会，因为这些毒素分子它的靶点是非常明确的，它不会说什么抗体它都会结合，对吧？这是我的理解。因为这么多像临床使用的阿霉素啊、紫杉醇，它们都是毒素分子，它与抗体没有出现这种现象。之所以很多人会想到，可能是因为我理解的就是。这些脂溶性的毒素分子，它在跟抗体偶联之后呢，可能会出现一端亲水一端亲脂嘛，可能会出现聚集啊，然后产生这种免疫原性嘛等等。这是我的理解，但是我觉得不会容易这么容易就失火吧？嗯，好的，谢谢。然后下一个问题说，这类分子有做过体内的药代动力学吗？在体内的代谢稳定性表现如何？这个刚才我可能也提到过，就是说，不管是 Philidine 还是 Marnage 的分子，它在体内的活性啊，Philidine 可能有点不太准确，但是 Marnage 在体内的稳定性是非常好的。就是我们做过非常多的工作，但是都还没有发表。但是我可以大概解释一下，就是我们首先我们第一做呢，就是因为我刚刚先提到了 Philidine 是一个需要静脉注射的嘛，口服是没有活性的。Amanitin 呢是一个口服有活性的，所以说我们就首先研究了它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些变化。然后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在 Sigma 上买了一些，比如说模拟胃酸的一些东西，然后呢将 Amanitin 和 Philidine 分别以不同的浓度或者不同的时间加入到这些胃酸模拟液中，然后我们做了比如说在胃酸里面的模拟在胃酸的情况，然后我们会看到就是在2个小时之内的话。这个 Philidine 和 Amanitin 在胃酸中的稳定性都还是蛮好的，但是呢，Philidine 稍微差一点。除此之外呢，我们就做了在比如说Caco2 模型啊、PAPA 模型啊等等，做了它的跨模活性。我们发现它在两个分子降模这些小了，因为水溶性比较好，就跨模性其实都非常差，跨模性都非常差。但是呢，我们就应该是跟那个 Boehringer Ingelheim 那个一个老师合作的，他们有一个非常高比较不一样的模型嘛，好像是。小肠里面的一个模型，然后它做出来的现象就是两类分子呢，可能都不是主动通过小肠吸收的，而是通过这个小肠之间的这个 tight junction 里面跨过去，这是它的在肠道里面吸收。第二呢，就是我们还做了在肝脏里面表面这个摄取，然后我发现 amanitin 是确实是像之前报道的 OATP 啊、EP3 转运的。但是 Philidine 这类分子现在还不太清楚，因为我们分别对于室温，对于4度和37度情况下做了这个在肝脏里面的转运，对于 Philidine 的分子，我们发现它俩并没有区别，这是非常奇怪的，因为在4度的时候，肝脏表面的那些 OATP 啊，包括其他的一些脂溶性素蛋白，它都会被冻住，也就失活了，那它们俩区别应该是非常大的，这样也证明它是可以给一些，比如说一些转运蛋白转运的，但是我们在肝脏里面没有看到变化，所以说。仔细的去研究，或者说深入研究这种体内代理动药代动力学吧，或者对这两类分子，我觉得还是有很多空白的地方需要去做的。对，嗯，好嘞，谢谢。
然后下一个问题确实也是跟这个口服利用率和这个细胞膜穿透性有关的，您刚刚已经覆盖到了。OK，这个问题是季博士提的，季博士之前也来跟我们讲过这个多肽药物的一个公开课。OK，然后下一个问题说，现在有的观念是说 payload 可以不用毒性很大，但是可以把这个 payload 的数量增加，姚博士觉得这种观念如何评价？这个问题应该是说，就是说，这个 payload 就是加载的这个药效分子不用毒性很大，但是可以多加一点。这个毒性就要看你怎么解释，对吧？就是你的毒性，你肯定是你的靶点毒性，靶点的这个抑制活性应该非常强，这是我理解的。就是它毒性的话，就像我们一直在做的工作，就是说我们要降低这类分子对于正常细胞的毒性。我们要提高它对于靶点的抑制活性，这样的话，就是说是通过了降低正常毒性，然后提高它的靶点活性，这样才能可能是更有前景的这种 payload 吧，这是我的理解。好嘞，如果说在目前来说，可能大部分的 payload 还是都是非常毒，我是这样理解。一方面倒不仅仅是因为它毒，而是因为它，我觉得专利一般都过期了。这可能也是这些药企他们主要需要避开的，就是说我不希望用一些新型的 payload，因为我需要可能要付专利费啊等等这些。好的，谢谢。然后下一个问题说，请问多肽类毒素有没有可能用原核生物合成？我确实不是特别了解。对，但是我觉得生物合成，因为生物合成的途径现在并没有完全被解释嘛，只有这个一个就是环化的这个过程是有几篇文章报道的，但是整个的合成途径是并没有报道的。如果说能合成不合成，我不了解的。好的，谢谢。这个我生物合成完全不是特别了解。好的，谢谢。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写了转运题，然后不知道这个问题具体是想问什么，然后这个观众朋友可以在这个 chat box 里面，然后稍微完整的描述一下这个问题。然后您描述的时候，我自己有一个就是问题，就您之前提到说您可以用这个分子动力学模拟这些中间体啊，或者是这个环态，那一般这个初始结构是怎么构建的？就是。就直接构建一个二 D 结构，然后在这个，然后就是用一些软件生成三 D 结构，然后直接模拟。然后还有就是说，一般这个模拟这种环态，如果你要想看到想看的这个现象发生的话，需要模拟多久？大概？其实这个我不是完全了解，就是但是初始结构应该是这样，就是因为。大部分因为所有的单端和单端和 C 端的话，我们都是要把它封起来嘛，用比如乙酰基或者甲基等等。画完这个结构之后呢，我一般来说就把它结构发给我的同事，然后他就去做了，所以说我不是非常了解。他跟我提到可能是用阿瓦达州什么画一个结构，弄一个结构出来，然后进行模拟的，但是具体的怎么操作的，我确实不是特别了解。好的，谢谢。那我自己去了解一下。OK，然后这个问转运题的朋友又写了一个跨模，可能是对您刚刚说的这个跨模转运题不是很了解。这个转运题就是肝脏表面的这个有机间的转运态嘛，它可能有12个不同的亚型嘛，就是非常多不同类型的亚型，然后可能在我就说只说人的这个肝脏上，所以说。到底是有可能它，你比如说这个分子它有可能是被一种转运的，也有可能被多种嘛，所以说我们现在也不是很了解，只能说从我们设计的实验中那个 OATP1B3 转运态过度表达的这个肝脏那个肾脏细胞还有正常肾脏细胞，它的细胞毒性确实差了比如说1000倍以上，那我们可以解释就是说它确实是被这种转运态转运的，但是我们可以做更多的就是然后找出更多不同类型的转运态在这个细胞里面，然后来分别测试它的细胞毒性，如果没有什么差别的话，那可能就解释它
不是我们这种软件专业。但是因为之前有研究报道，就是专门做这种独立机制的人家已经搞出来，就是说他确实是给这种软件专业的，所以说我们就利用这种。对，好嘞，谢谢。然后暂时我们这个 chat box 里面没有问题了，然后那就再次感谢姚博士这一堂精彩的公开课，然后也感谢大家的活跃的参加，然后今天也是这个大年三十的前一天，然后感谢大家就是在这么忙的情况下还来听课，然后如果大家对这个红宝奖学金感兴趣的话，我可以邀请几个认识的，然后来自不同领域的拿到红宝学者的这个朋友来做一期关于这个红宝学者申请的这个公开课。那就今天公开课就先到这边，然后这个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谢谢姚博士，好，感谢大家，然后祝大家都能过一个好年，然后虎年都一切顺利，虎虎生风，然后我们下期再见，对对对，嗯，拜拜，好，拜拜，拜。